普京虚伪宣布要在胜利日停火3天，德国战车启动，成为乌克兰在欧洲的最强支持者。欧洲快速突破，不允许乌克兰战败。库尔斯克乌军击毙车臣旅长。乌军无人机空袭布良斯克导弹工厂。红军村俄军用伤兵探路。乌军 FPV 无人机是如何摧毁俄装甲列车的？特朗普执政100天，兑现了哪些承诺？又有哪些承诺等待兑现？好面子的俄罗斯为了避免尴尬，先匆忙宣布完全收复了库尔斯克，紧接着就提出了胜利日停火3天的虚伪请求。据克里姆林宫报道，俄罗斯宣布从5月8日0点开始，直至11日0点在前线停火，以配合纪念2战期间德国战败的年度庆祝活动。同时，克里姆林宫还呼吁乌克兰效仿。对此，泽连斯基直接回应称，克里姆林宫的这一呼吁是虚伪的。他称5月8日停火只是为普京阅兵提供安静的环境。同时，泽连斯基还称，俄罗斯一直在拒绝停火，其正试图通过欺骗美国来操纵世界。真正的停火应该是立即、全面、无条件的，且要持续至少30天。我们都清楚俄罗斯的秉性，这也是俄罗斯本月第2次进行停火。此前4月19日18时至21日0时，据说是停火30个小时。结果俄军继续用无人机、火炮袭击乌克兰多个地区与前线，并搭设浮桥、排雷、运送补给，派遣增援部队进行备战。因此，这次的72小时单方面停火，火力军无法相信俄军会老老实实遵守，肯定会继续重新集结和调派部队，准备在停火期限结束后向乌军发动大规模攻势。而普京之所以如此做，火力军个人观点是在向外界传达俄罗斯想要和平的假象，同时示好特朗普。即我都这么挺你的和平计划了，你是不是该继续加把劲施压乌克兰了？当然，停火还有一个重要原因，俄罗斯若是不停火，普京阅兵时会不会就没人、没坦克、没战机供其检阅呢？而德国在得知俄方单方面宣布停火72小时，只为安排好胜利日活动时，成功刺激了曾经的德国战车，开始了一系列针对俄罗斯胜利日的行动。首先，针对胜利日活动，德国联邦政府宣布，自5月8日22点至5月9日22点，柏林部分地区将禁止悬挂苏联、俄罗斯、白俄罗斯的国旗，以及禁止出现任何 Z 和 V 符号。其次，在对乌支持上，德国目前成为了乌克兰在欧洲的最强支持者。如在特朗普和平计划推出后，乌克兰和欧洲没有公开反驳，只是提出乌欧和平计划，生怕刺激到特朗普，使其完全倒向俄罗斯。但现在出现一个敢公开批评特朗普和平计划的猛人。4月28日，德国国防部长鲍里斯·皮斯托利斯在接受柏林报道时，宣告乌克兰不应听取特朗普的和平计划，称放弃乌克兰领土换取停火，这无异于投降。他还强调，任何和平协议最终都必须与乌克兰未来的安全保障挂钩。皮斯托利斯是公开批评特朗普和平计划的第一个欧洲高级别官员。虽然尚不清楚皮斯托利斯是否会在梅尔茨新政府中继续担任国防部长，但其与新政府对乌克兰态度是一致的，值得我们肯定。此外，皮斯托利斯还确认，即使美国停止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德国也将继续提供援助，且他称这一条款已明确写入德国新政府的执政联盟协议中。而在同一天，德国总统施泰因迈尔也在布鲁塞尔北约总部表示，德国将继续成为乌克兰在欧洲最强有力的支持者，维护乌克兰的自由、主权和欧洲的未来。据悉，德国梅尔茨新政府将于5月6日左右就任。火力军相信德国会给欧洲、乌克兰带来不一样的改变，毕竟德国已经在立陶宛部署了一个5000人的装甲旅，且正准备恢复征兵制度，将军队扩充到40万人。同时，其还将砸下1万亿欧元改善国防和基础设施。怎么看，德国都要干大事。再加上俄罗斯将芬兰、瑞典送入北约，以及其他欧洲国家纷纷加大对乌克兰的军援力度。如法国麾下的 KNDS 企业已经大幅增加了凯撒榴弹炮的产量，以供应前线乌军的武装。又或是乌克兰国防部宣布，乌克兰今年已经通过捷克倡议接收了40万枚炮弹，接下来的目标是每月运送12.5万枚炮弹。此外，其他如加拿大、挪威、丹麦和荷兰等国家最近提供的额外援助也已经援助到位。由此可见，即使俄乌能实现短暂停火，战争也不会轻易结束，因为欧洲不会允许乌克兰战败。那欧洲如今的实力有多强呢？目前无法回避的事实是，美国对乌克兰的炮弹供应已经完全停止，
且自战争开始以来，美国的供应量是欧盟的2倍。但这样的情况，截至2025年第1季度已大有不同。据悉，美国的贡献现在仅包括与上届政府预先签订的援助，今年以来几乎没有提出任何新的援助方案。如今欧洲已成为主要供应国，而就在近期，英国 BAE 公司将在格拉斯科德启动一条新生产线，预计产量提高16倍，并将于今年秋季开始向乌克兰交付。德国莱茵金属公司和丹麦 Nammo 公司也都在扩建军工厂，尤其是后者重启了丹麦北部一家专门生产小口径和大口径子弹的工厂。其他如波兰、捷克的军工企业也是如此。简而言之，就是尽管供应仍未赶上战场需求，但欧洲的供应能力比1年前要强大得多。根据预测，欧洲通过 ASAP 计划，2026年的供应量将达到200到240万发炮弹。相比之下，俄罗斯的火力有所下降，俄军目前的火炮供应速度约为每天12000发，且大都由朝鲜提供。如今朝鲜已占俄罗斯火炮供应的约45%，俄罗斯本身已无法维持每年200万发弹药的消耗。可见，欧洲在经济能力、军事实力上远超俄罗斯。仅仅3年，欧洲就从2022年的几乎手工制作生产，发展到如今100万产量，其完全可以在不依靠美国的情况下，对俄罗斯形成极大优势。现在所欠缺的是一个强势的领导人，这也是为什么火力军认为梅尔茨能带给欧洲、乌克兰带来更多改变的原因之一。而大家所关心的金牛座导弹，梅尔茨正式上任后将揭晓答案，让我们拭目以待。据诺尔报告披露，车臣在库尔斯克战斗中成功消灭了车臣第4旅指挥官布维萨尔·乌姆哈诺夫，俄完全收复库尔斯克的谣言不攻自破。据悉，车臣第4旅是著名的阿赫迈特部队，该旅曾频繁出现于短视频中，而现年47岁的乌姆哈诺夫更是起了一个霸气的呼号 Tarzan， 意思就是人猿泰山。此外，他被清除是乌军在俄乌战争中击毙的车臣最高级别将领，而乌姆哈诺夫作为督战队的最高指挥官都阵亡了，可见库尔斯克战场的惨烈程度。据战地记者布图索夫在前线发回的报告显示，如今乌军依然掌握着库尔斯克州奥列什尼亚的西部和戈尔纳尔西南部地区。此外，布图索夫还进一步透露，在比尔格罗德，乌军也还控制着波皮夫卡一带，这意味着乌克兰至少还占领着俄罗斯约30平方公里的土地。战争研究所也报道称，此前一直在该地区活动的俄罗斯志愿军团也与乌军合作，对俄军阵地展开了联合攻击。尽管俄军密集使用滑翔炸弹和温压弹进行焦土战术，但有着乌军电子干扰系统的压制，双方战斗仍在激烈进行中。而除库尔斯克外，乌克兰还向俄罗斯的其他地区发动了攻击。据开源情报报道，乌军无人机群夜袭了布良斯克的克里姆内埃尔工厂。根据前线流出的画面显示，该工厂在遇袭后已经燃起了大火，并不时传来剧烈的爆炸声。因此，有分析推测，很可能是乌军无人机点燃了厂内的弹药储备区。据悉，克里姆内埃尔工厂长期以来都生产各类火药，并为俄军导弹制造零部件，是布良斯克地区最重要的军事工厂之一。更为关键的是，该厂还是俄军微电子产品的最大供应商，因此它一直是乌军要打击的重点目标。乌军也早在1月14日前后大规模攻击了克里姆内埃尔工厂，甚至动用了暴风阴影和 ATACMS 导弹。与此同时，乌军无人机群还攻击了俄军的一个后勤基地。完成此次行动的是乌军第92突击旅，他们的鲨鱼无人机在成功侦察到该基地后，旋即通知了炮兵部队。紧接着，乌军就发起了猛烈炮击，精准击中了这块后勤基地，导致俄军大量物资被毁。不过，具体的位置信息目前还在确认中。不出意外，应该是在俄罗斯的边境地区。苏美方向，据俄频道报道，俄军的一支突击队于近日向洛克尼亚西部推进时，不慎闯入雷区，随后在乌军第47旅的海马斯火箭炮覆盖下遭到重创。相反，乌军第47旅在打掉俄军突击队后，还在反炮兵作战中利用先进的反炮兵雷达打掉了俄军多门第30榴弹炮以及数个俄军前沿据点，有效地缓解了苏美方向的压力。托列茨克前线，乌军第1军联合突击群在巴赫穆特以东对俄军第8集团军发起反击。从披露的现场画面看，乌军炮火如雨点般砸向了俄军前沿阵地，俄军则试图从南北两侧发起进攻，目前战斗仍在进行中。此外，俄乌双方还在巴哈特尔村战斗，如乌军第2军第14旅击溃了俄军150摩步师突击队进攻，共摧毁进攻者18辆摩托车、10辆汽车，当场击毙俄军40人。
当然，有不少搭载俄步兵的民用汽车在行进中就触雷发生了爆炸。红军村方向，俄军突然加大了攻势。战争研究所报告称，俄军正在东翼继续推进，并在3个主要方向上取得进展，占领了红军村至科斯坦丁诺夫卡公路附近的更多路线，并向前推进，并占领了森林种植园的东端，以及一个带有壕沟据点的孤立竖线。通过地图就会发现，俄军所占领的位置都是一些战术高地，目前乌军正在组织反击。值得注意的是，在战斗中，俄军正使用伤兵在前头探路、侦察火力。俄军这是既想利用他们的剩余价值，又不想花钱养一群伤兵。如一名逃往法国的年轻俄士兵就透露了俄军冲锋队的状况。他说，物资经常被盗，几乎每个执行战斗任务的人最终都会受伤或死亡。那些没有受伤而生还的人通通被清除，因为这些人会被认为是逃兵。另外一个值得关注的地方是乌军第152独立列兵旅宣称，该部在前线地区使用 FPV 无人机，成功击毁了一辆俄军装甲列车。你没听错，摧毁的是装甲列车这个古老武器。那小小的 FPV 无人机是如何击毁装甲列车这个庞然大物的呢？首先，该消息得到了基辅邮报的确认，其援引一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乌克兰空中侦察官的话称，这些镜头是真实且独一无二的。据披露，俄军这些装甲列车位于非常接近前线的地方。当时，乌军第152独立列兵旅正使用一架配备红外摄像头的 Mavic 无人机进行侦察和跟踪，随后使用了一架 FPV 自杀无人机对俄军装甲列车进行了攻击。这一点从乌军展示的视频，分别包括空中侦察无人机和自杀无人机的镜头可以看出。在视频中，这辆俄军装甲列车似乎失去了机动能力，独自停留在轨道上，没有其他机车和车厢。紧接着，乌军 FPV 无人机贴着地面冲了上去，并且巧妙地钻入了列车的下方，通过撞击列车底部将其摧毁。在 Mavic 无人机的红外热像仪中，也可以清晰看到该列车爆炸燃烧引起的大火。从底盘和车轮来看，这辆装甲列车是无动力车厢，需要机车才能进行推动。乌克兰媒体分析，这辆装甲列车的来源有2种可能，其一可能是俄军改装了一辆 SDPM 扫雷车，这种无动力扫雷车需要机车推动，这种列车的独特设计可以用来清除铁路障碍和爆炸物。其二是俄军可能直接改装了一辆普通客运车厢，并为其安装上了附加装甲，变成了装甲列车。这种列车主要用于兵员运输。结合战场前线的情况看，这辆装甲列车可能是俄军被迫改装和放弃的。但即使如此，正面撞击体积庞大而且拥有装甲的车厢也是很难将其摧毁的。不过好巧不巧，发现和摧毁此装甲列车的乌军无人机操作员十分熟悉火车的结构，知道其弱点在列车底部的油箱上，因此他就发挥 FPV 无人机的灵活飞行优势，灵巧钻入这个软肋部位，干掉了装甲列车。而且这种钻车底的攻击方法也只有 FPV 无人机能做到。另外，大家需要注意一点，就是这辆装甲列车的地点。虽然乌方没有透露战斗发生的具体地点，但披露说十分接近前线，这就十分奇怪了。按理讲，装甲列车基本都是用于后方运输，不太可能出现在这种危险地带。乌方分析认为，俄军的装甲列车沿着旧的铁轨行进，应该参与了突破乌军防线的进攻行动。但由于未知原因，用于推动的机车半途驶离，而这辆装甲车厢被丢弃，成为了乌军无人机的死靶子。特朗普自1月20日重返白宫，到如今已经执政100天了。在此期间，他在多方面进行大刀阔斧的改革，并力求向美国人民表明，他正在努力兑现竞选承诺。那么，特朗普已经兑现了哪些承诺，还有哪些等待兑现呢？第一个承诺，结束战争。特朗普在竞选期间多次承诺，他会很快结束俄乌战争。但到目前为止，即便特朗普团队已与俄罗斯及乌克兰进行了多次会谈，可仍未结束这场可怕的战争。而且美国还警告说，如果俄乌再不达成协议，美国将放弃促成俄乌和平协议的努力。而除了俄乌战场外，特朗普还在竞选期间承诺解决加沙战争，可以色列和哈马斯的冲突到目前为止也未完全解决。第二个承诺，全球关税。特朗普在竞选期间承诺，上任后将实施关税政策，以纠正其他国家对美国的不公平贸易行为。他在竞选期间的原话是：“我将对大多数外国制造的商品征收全面关税。”但情况如何？基本属于没发力就投降了。不过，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主任凯文·哈塞特说，尽管特朗普的关税措施让各国不高兴，但也让他们走到了谈判桌前。第三个承诺，政府效率部。这个由美国亿万富翁马斯克
向特朗普提出成立的部门，负责缩减联邦官僚机构，阻止浪费。特朗普表示很乐意，在上任后就进行了成立，并让马斯克直接领导该部。截至3月24日，政府效率部已通过大量裁员、资产出售、取消合同等措施，为美国纳税人节省了1150亿美元。但这一部门也引发了不少争斗，如马斯克因削减政府运作成本的举措，成为一些人的眼中钉，他的特斯拉成为了被人攻击的对象。第4个承诺，教育改革。3月20日，特朗普签署了一项行政令，开始启动解散教育部的程序，兑现他长期以来对保守派的竞选承诺。只不过想要彻底关闭教育部，目前仍困难重重，其需要获得国会的批准。尽管共和党控制参众两院，但关闭教育部的法案仍需要民主党的支持，才能在参议院获得所需的60票。而且关闭教育部，特朗普还将面临教师工会的法律挑战。在过去100天内，特朗普正在兑现这一竞选承诺。第5个承诺，减税。特朗普承诺将延长2017年他在第一任期时的减税政策，该政策预计将于今年晚些时候到期。同时，他也希望兑现2024年竞选期间提出的承诺，即对小费收入、加班费和社会保障金免税。尽管特朗普上任后力求兑现这些承诺，但到目前为止，这些都还没有实现。其正在推动国会共和党支持他的减税政策。第6个承诺，严厉打击非法移民。据边境数据表明，特朗普在边境控制方面取得了巨大进展。在过去几个月内，从墨西哥非法进入美国的无证移民，从2024年12月的47324人大幅下降，今年2月下降到8346人，今年3月进一步下降到7181人。除了边境管控外，移民和海关执法局还正在全球各地展开大规模逮捕及遣返行动，只不过这引起的争议同样巨大。其他承诺还包括降低物价、降低能源费用、支持能源产业等等。虽然特朗普称兑现了承诺，但很多都引起了巨大非议。特朗普执政不足100天，让这个世界发生了翻天覆地变化。有人说，特朗普让美国先贤与精英200余年积累的国际影响力和信用遗产几乎丧失殆尽。也有人说，特朗普正在给美国去除顽疾，对其的评价好坏参半。如果你认同特朗普，可以去白宫官网看看其进展；如果你不认同特朗普，可以去英国卫报看其是如何痛批特朗普的。最后，火力军问一句，大家是怎么评价特朗普的？综合路透社和法新社报道，印度国防官员4月28日宣布，印度与法国签署了一份价值约6300亿卢布的军购合约，用以为印度海军购买26架阵风战机，其中包含了单座与双座2种型号。而这项军购计划可追溯印度总理莫迪2023年访问法国期间，当时他参与了当地的国庆活动巴士底日，并对外宣布有意向法国采购26架阵风战机。据悉，目前印度空军已拥有36架阵风战机，而新采购的这26架预计会在航空母舰上服役，用于取代俄系战机米格 29K。 乌克兰空军近日发布影片证实，其使用的一套 NAS-AMS 防空系统在一次拦截任务中仅用2分钟便成功击落11枚导弹。根据乌克兰空军说明，一套标准 NAS-AMS 系统包含一座指挥所、一具雷达及数据发射器，每具发射器可搭载6枚 AM-120 先进中程空对空飞弹。在典型的俄军大规模导弹攻击中，雷达侦测多枚来袭目标后，工作人员会手动指定拦截目标，发射导弹，并回报接战结果。在乌军公布的影片中，工作人员表示，单是他们所在的单位就已击落了超过150个空中目标，主要为巡航导弹，也涵盖其他类型威胁。他们驳斥俄方宣称乌军防空系统失效的说法，强调 AM-120 若未命中目标将自毁，其破坏力远低于俄制弹道导弹。该 NAS-AMS 单位指挥官乌克兰英雄佩雷提亚科上校在影片中进一步说明此系统在高强度防空作战下的表现。他指出，第3代 NAS-AMS 系统包含指挥中心、MPQ-64 雷达与发射器，作战时主要采手动模式，由工作人员判断以提升精准度，并非完全依赖自动化。此外，他还强调 NAS-AMS 系统通常一次接战即摧毁一目标，展现其对巡航导弹、无人机、直升机等空中目标打击的有效性。不过，他也称，受限于雷达效能及 AM-120 的拦截能力， NAS-AMS 并不能用于拦截弹道导弹，而且让习惯使用前苏联系统的官兵接受 NAS-AMS 训练曾面临困难，但目前已克服，并具备独立培训新兵的能力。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
大家对普京停火阅兵和特朗普执政100天的影响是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